原本经营 IT 事业，因为热爱木工艺术，陈俊伟放弃高薪的产业，转行做木工，并且伫鹿港后车巷的三合院，邀入手作的工班，定期举办手作市集。除了活化在地老厝以外，嘛希望让游客体验手作的温度。现场放了真侪木工艺品，另外嘛有 DIY 让游客家己体验。这个手作市集是由陈俊伟所召集的。原本经营 IT 事业伊，因为热爱木工艺术，放弃了真好的收入，导致收入无稳定的文创手作行列。之前都是自己开的小公司啊，所以就是自己因为喜欢木作，投入木作之后，就觉得做 IT 其实 IT 这一块领域其实是可以赚到钱，但是不差我一个人去做这个事情。因为太多了，而且日新月异，要追速度。那我是因为因缘际会认识了木工，然后有很好的老师去带我走这一条路，然后自己也走出兴趣，知道说，木工可以把自己的想法带到木工里面，才引出我很大的兴趣。因为这边就是一个蛮老的一个古宅，然后它的氛围其实可以让人家可以慢活下来。然后因为又有一些游客都很希望来参观这个老宅，所以我们就想说，那我就可以跟一些同好，跟附近的一些手作的同好，然后办一个市集，让大家可以活络这个地方，然后可以跟一些民众更接近我们自己做的东西，然后可以让他们感受一下说我们这些手作的温度。来到市集，除了木工艺品会当欣赏以外，搁当伫这古色古香的三合院氛围当中，亲自动手来体验手作的温度。新中华新闻蔡良青鹿港采访报道。